1月9日，外交部驻港特派员公署举行2020年春明酒会，公署特派员谢峰在致辞中表示，尽管修例风波仍未平息，但香港一定能浴火重生，从大乱走向大治，重整行装再出发，开创一国两制行稳致远的新气象。尽管世界兵乱交织，但各国人民一定有智慧，做出符合人类根本和长远利益的正确抉择。当日的酒会以全体嘉宾高唱国歌开始，现场播放了公署视频短片《涉港外交新篇章》，带领嘉宾们重温2019年的种种，并回顾普天同庆共和国70周年华诞的盛况，见证公署与特区各界共同经受香港回归以来最严峻考验，担当作为砥砺前行的难忘瞬间。谢峰在致辞中回顾了公署过去一年主要工作，如联合特区政府成功举办首届粤港澳大湾区国际论坛，支持香港融入国家发展大局，与世界各国合作共赢，成功推送首批5名特区青年赴联合国系统任职，为香港青年成长成才搭台搭梯，协助特区政府在曼谷设立又一个经贸办事处，尽心尽力处理各类涉港领保案件400余起，为出门在外的香港同胞保驾护航等。谢峰指出，香港回归22年来，一国两制由科学构想变成生动现实，总体保持繁荣稳定，各项事业全面发展进步。我们比任何时候都对一国两制充满信心。我们比任何时候都对一国两制充满信心。修例风波虽然持续了7个多月，但香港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作为直辖于中国中央政府的一个特别行政区的事实，没有也不可能改变。任何要把香港从中国分裂出去，变成独立或半独立政治实体的图谋，都是痴心妄想。谢峰坚信香港一定能浴火重生，他对国家、香港和世界前景充满信心。当天，全国政协副主席董建华和梁振英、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、解放军驻香港部队司令员陈道祥和政委蔡永忠、香港中联办副主任陈东等中央驻港机构、香港特区各界和外国驻港机构代表500余人出席了春明酒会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